船长没在家，简单吃一点，来点水煮海螺、水煮对虾。今天弄了个特大号海螺，1斤，这一个整整1斤。哇，哎，哇塞，看整整一大个。这个是海螺的黄哈。这边是苦胆饲料，这么大的海螺，那苦胆很苦的。然后里面的这个肝脏去掉啊，这个。很明显啊，大的肉啊，嚼着也比较大。蘸点醋，再来个小的。其实说实话，我还是比较喜欢个头稍微小一点的这个海螺，那个大的吃起来太费劲了，不够嫩啊。这个就好咬多了。再来个对虾，这个对虾我们现在正在搞活动啊。过完年之后呢，年前啊价格还是很高的，然后过完年之后呢，就这几天降价了。哇，1盒4斤装，去掉冰渣、冰衣没有什么冰衣啊，去掉冰渣，大概是3斤6、7两。然后1盒呢是125，第2盒呢就省去这个运费，第2盒100。这对虾特别好，看这8壳这个肉质就看看。鲜嫩 Q 弹，水煮、红烧、涮火锅，包饺子，特别香。